干嘛？你长寿加拿大2.0版本，芜湖心理学，玩崩刺客狼。怎么说？有没有聊？怎么说？有没有聊？OK， 你是肉吃，我不是。你笑什么？比较安全。有没有聊？为什么有？有没有一个可以自证的身份聊？同桌有没有聊？给你表演一下。悟空左上角，哎啊！你这样表演吗？这样表演的吗？我想玩手，想玩一手什么？年糕把谁吃了？我没吃啊，我会钻柜子，我没吃啊。对，没吃，他直接钻柜子。但是他想表达什么？他想表达什么？你这个 CD 不？他想表达什么？年糕，你是鸽子。我跟你讲很对，他想表达他是个鸽子。别到我！你想表达什么？你不管。你王大谋怎么老是贴在这里？你想干什么？难受。来到，爆开了。屌的一发言。说实话啊，年糕这一手应该是爆开的啊，在旁边的人不要急，不要怕，没有冲刀动作，没有，有可能是隐形杀手，有可能是这个超能力 ，CD 也是足够了，对吧？不好排，怎么办？思考一下啊，这把怎么盘投谁？爆开的，爆开的怎么办呢？爆开的，这个狼可能要带节奏了呀，对吧？我是报警人啊，可以认我为铁好的话，你们信我的话，直接进来报身份啊，过。如果说盘超能力或者是隐形，当时我和李仔仔在地牢这块，左边是包包，然后还小孩吧，还有一个是谁？是不是拉起？我忘了。你们可以回顾一下，好吧？他们是有一直在说话的，那其他的就不清楚你们上面的球了。年糕肯定不是一个好牌，我来实验室前我都没看见他人，然后他直接从那个盔甲里边出来了，所以他肯定不是一个好牌。他 CD 太快了，他肯定不是工程师，他要么是鸽子，他要么就是狼。但狼的可能性很小，应该是个鸽子。我看见是9月刀的。我不知道我有没有看错，到底是爆开的还是他刀的，我也不是那么特别清楚。我是肉吃不？薛凯发言，还有深山，我们在隧道里面啊，我只能保铁宝这2个人是完全不开刀的啊。我是一张单走牌，我好人单走牌在外置位。然后我为什么感觉猴哥的发言有点像呆呆鸟，有点像肉吃2.0，就是打9月，我不知道9月什么，你可以聊一下，因为我不在啊。空有点卡，然后我看到的也是9月刀的人，那听听9月怎么说。我不是很认9月这个牌，听他怎么说过。OK， 9月发言啊，不是我刀的啊，马老师可以认我啊。然后我当时在旁边很急，因为他是在我旁边爆开的，然后我以为马老师会说是我刀的，你知道吧？结果马老师竟然保了我一手，所以我这把可以认马老师为铁好。然后当时实验室那边是什么情况呢？他是在实验室左边那个柜子左边一点爆开的，我没有那个出刀的动作，马老师应该看得很清楚，对吧？然后马老师是从实验室右边一点直接冲过来报警的，我的视角里面是能看见他的。然后当时实验室应该还有3、4个人，我觉得这把要去盘外置位，好吧？然后这个年糕不是我刀的，而且我觉得他应该是一张鸽子牌走的，好吧？因为他那个 CD 很快，好吧？不是我刀的，过。OK， 这一大波发言，你要盘外置位，那一个单走，然后外面有2个人在隧道对身份，其他人我们基本上都在那个实验室左边。我当时看的和猴哥基本上一模一样，是一个大雨号，就在实验室门口，年糕爆开了，然后那个是9月站在尸体上，但9月第一反应是往左下拐了一下，然后又往右下稍微走了一下，这个时候马老师上去报的警，这是我和猴哥看到的，是一个大雨号的形状。那你为什么不报这个警？我也是挺好奇的。过。就所有人说的，我也排不出狼坑。瓦妹在不在场？听一下瓦妹怎么说吧。过。珊珊发言，那大魔的发言怎么怪怪的？你不说是先爆开的吗？然后又说9月，我听你后半段的意思说是9月刀的。那如果那同桌猴哥都说年糕这个 CD 不对劲，那你就当他是个鸽子走呗，那弃票不是罪吗？那就弃票呗啊，过了。我觉得死的应该是没时间了，投或者弃票都可以，你们自己选吧。轰轰，你什么牌单走？来饭堂。我不在。我要试一下你。
来了！9月13号，那这不是好人吗？红领个刀，我这把只盯轰轰，狼冲了3我票，只盯轰轰。票了，那9月就是。我找轰轰，我跟轰轰走。轰轰，你走什么牌？你什么牌？为什么要单走？为什么要单走？我好人牌，什么牌？我好人牌，我能单走，我能单走，我绝对能单走。什么牌？没拆嘛？你免不存在。你不说我要打你，我肯定要打你。我作为好人，我必须要打你。你是警长，加拿大还是正义？好人单走牌。好，鬼死，你出不去了。你出去我就倒你。你只要跨过这个门，我就倒你。我这一轮盯你。OK， 单防我。OK。瓦妹儿、王大谋双狼啊，在我面斗已经被我试出来了啊！我旁边还有一个铜珠，我是肉汁，我没倒。瓦妹儿在这个地牢的门口刀了一个，然后王大谋刀了一个，完事我是肉汁没刀着我。如果啊，我没有铜珠也是狼，就是铜珠没倒牌，他们3狼想集合一手，然后但是我是肉汁没刀出来，有没有这种情况？有。所以铜珠这张牌也不能放啊！铜珠轰轰在我这里全部做好，王大谋先全票打飞过。猴哥点彩的王大谋和李仔仔都出刀的话，你先出王大谋啊！我在饭堂跟刁德一打篮球，好吧？他单防我，我单防他，我根本。然后猴哥为什么你觉得不是好牌了？因为你没发现吗？我现在我不怎么去实验室，我一直在外面单走，好吧？上一把你们野猪9月这个发言盘单走牌，单走牌只有我一张，你听我发言可能不是很好，我就是一张单走牌，我在走我的那条大道，好吧？过。OK， 这一大魔发言，我第一次见肉汁带刀的，你一个肉汁带刀的这个加拿大，难怪9月3人说不是他刀，他给我报了身份，他说他是加拿大人。猴哥，不好意思，你和李仔仔双刀没成功，是吧？我在上面盘的清清爽爽，我在盔甲的左上角，我可能站着一动不动，在那看猴哥露着个头，把谁刀了？把9月刀了，然后下面有一个尸体爆开了，然后清清爽爽看到李仔仔半个头露出来，全票先打飞这个李仔仔，猴哥另外一匹了，过。啊，你踩他，然后他报警啊，他报警打你王大谋和李仔仔。那猴哥估计已经投票了，投的是你王大谋，那我们就不要分票了，就投王大谋啊，过。先出王大谋啊，猴哥都上票了，过了。那肯定是投王大谋啊，这肯定是投王大谋，他面刀过给刁德一。刁德一发言，王大谋，你说悟空刀到了加拿大鹅是吧？那轰轰是什么？哈，轰轰给我逼问出来了，你直接出局吧啊！在那一瞬间就挂我票了。干嘛？你大魔是干嘛？这也行。报身份，王大谋，你是真的？哇！不是狼队友给你信。我惊了。你报身份，别花里胡哨，报身份。还报啥？开吧，哇，太绝了！开吧！开饭，原票打飞瓦妹儿，瓦妹儿定狼。先投瓦妹儿，我和包包谈恋爱的过。那你们拍下身份吧，我们先不投票了，给你们时间发言啊，不然你们不发言又混过去了，又不发言的话又混过去了啊。然后瓦妹和铜珠记得发言报身份啊，过。那我直接过了。我也过了，我已经点瓦妹了啊，我是鹅，过了。只要人都献出一片爱，世界将变成美好的人间。哇，没这么晚，你们还要投他吗？这么可怜还要投他吗？别投他嘛，投别人过。刁的一发言，两狼已出，你轰轰说报身份你不报，修改报链子跟包包，悟空肉汁，你轰轰为什么不报？先出瓦妹，下一个无论任何形式开饭都是你轰轰和铜珠的焦点牌，不要鬼死过。我找他单防，我找他单防，
你报，我防同柱，不防你，防同，你报身份嘛，你防他，防同柱，你报嘛，你报，我演了，报不出来，报不出来，我是加拿大，报不出来，小心包包，小心你跟包包一定要在一块儿，不然狼就找你们刀，狼就找你们刀。珊珊报身份啊，珊珊，逮他，抓红。OK， 死啊！红是吧 ？OK， 同猪面刀啊，同猪说死，投同猪。原来马老师你是个个体啊，坏鸽子啊，他是真想递身份，结果红是个网红，报了个加拿大，啊，那他应该是哥姐，同猪结束了，过了。掉地发言，怎么我是鸽子？怎么讲啊？为什么我是鸽子啊？什么鬼？我是加拿大呀，不然我第一轮能这样打大魔呀？啊，没了，同志说完游戏结束了啊，没了，肯定没了。鸽子是年糕呀，你们把这个事情忘了，你们在干嘛呀？行，我真晕，忘了，游戏结束，昏沉了。单防一手单走牌，他单走我就不能认，你知道吧？他说他单走我就不能放过他的。他单走，你怎么找到我的嘛？同桌你是怎么找到我的？这么多人，他真是加拿大呀！你看，我不知道，我隐身的，我随便刀一个，周围都是人，我上面也是人，下面也是人，你中间给我隐身刀了，能有什么？廖德一好不容易说了真话。OK。网红的嘛，掉的一，合作愉快，掉的一。OK。